香港人口老化问题严重，市场对老人护理方面的需求持续增加，因此面积较大、能够租用作为老人院用途之物业，具有非常大的投资价值。位于牛头角道三号德宝花园，商场部分于2011年完成翻新工程，并命名为德宝商场。这次介绍的物业涉及楼面包括商场地下3A及29A 号铺，1楼1至17室连平台，2楼1至17室及毗邻3A 号铺的出入口大堂，面积约32000平方尺，属区内罕有的大型商铺，更有独立电梯上落，出入非常方便。物业1楼及2楼单位目前有2所老人院长期承租，分别提供170个及171个宿位，租金回报非常稳定，和长线投资用途。德宝花园共有大约2000户住宅，人口密集，人流庞大，配套已非常完善。除了设有商场以及停车场，前往港铁九龙湾站只需约5分钟步程，观塘道两旁巴士、小巴站林立，往来各区皆方便快捷。物业现正进行招标，结标日期为2021年9月28日星期二中午12时正，机会难逢，万勿错过。